家好，我是来自谷地 City Plus FM 的 Christina。 猜猜看我今天在哪里呢？我其实呢就是在谷地的一所大学。那为什么我今天会在这边呢？因为现在不是很多人都说吗，时下的年轻人呢都是对政治冷感，都是对政治漠不关心啊。所以今天我们就来到这边，我们就来问问看这些大学生们，他们到底有了解多少，有没有跟进呢？不知道哦，我没有跟进政治方面的新闻。我只懂啊，手上换了，然后其实我也不大认识他。OK， 好，那自己呢？我也是经过朋友一些了解啦。就这样。我知道的是，就是马哈迪他突然的跟他讲完蛋啊，离职，所以然后无端端的就有一个新的 Perdana Menteri 了。Currently we have a change in Perdana Menteri Tun Mahathir. He跟他讲完蛋， and right now there is a Perdana Menteri that is chosen already 啦。一夜之间，然后马哈迪就下任，他可能是党里面有人要他下位，所以他去提交那个辞职信给国家元首，然后过后好像又有人支持他，然后过后他就被元首委任为过渡首相。穆伊丁不懂什么。穆伊丁。不大关注哎，不大关注啊。对 ，OK， 好，就是我们这个新首相呢，他叫穆尤丁，穆伊丁。我知道他的脸吗？其实我不懂他是谁哎。I tahu dulu sebelum Tom Emmy dia pernah jadi Menteri Pendidikan。他以前是巫统的议员，然后因为一些里面的纷争，他退出五统，然后以分马组成土团党。OK， 那你呢？我对他了解不是很深。好，那你呢？他以前是跟那岐是做这个政府的，他当时是副首相。OK， 好，那你呢？我所知道的是他曾经担任过教育部长，然后他好像有错的话是推那个 BD3， 他推荐出来的。是。OK， 好，那你呢？不了解。不了解。好，那么刚才就采访了那么多位的这些学生们之后呢，就发现到说，其实他们都懂穆尤丁这个名字，但是他们就不太了解穆尤丁的背景。不过没有关系，现在呢就先来跟大家先科普一下这个穆尤丁他的背景好了。那来自柔佛州的穆尤丁呢，他曾经是柔佛州的州务大臣，那之后呢他也是曾经担任过我国的副首相兼教育部长，再后来呢也是曾经担任过内政部长，然后来到现在呢就已经是成为了我国的第八任首相。那么他之前曾经也是巫统的副主席，那不过后来就因为有一些原因吧，就被开除党籍，后来他就跟贝马哈吉成立了土团党，那现在他目前呢就是这个土团党的总裁了。所以今天我就发现到说，就是来到这所大学吧，我就在采访的过程当中呢看到，其实很多的年轻人啊都对现在的这个政治局势呢都是或多或少都有一点点的了解。所以谁说现在的年轻人对政治是冷感的呢？谁说的哦，我就是觉得说其实他们真的是对于这些政治方面的一些事情呢会有了解的。那今天的这个影片呢就先到这里了。如果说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都欢迎你可以就是点赞分享，那同时间呢你也可以就是到我们的官方脸书 CityPlus FM 92.5 那边去点赞的。